小发带着灵血花就是一路跑，好家伙，这纵身几跃，大风以为自己打开了动物世界呀。灵血花吸引了一群荒兽，好在他提前领悟了狐步，甩开了一群荒兽，就地这么一休息，开始打坐。几道神奇的金光浮现，小发他居然又打通了一条奇经阴小脉，还差3条就可以达到小周天，进入启灵境。理解，前期压抑狠了，这会儿给男主公开送福利呀。紧接着他发现了一只受伤可爱雪狐狸，简单的帮小狐狸包扎后，就带着小狐狸一起寻找活灵泉。只见他随意的进入了一处密洞，顺着密洞一直走，就找到了传说中的活灵泉。不得不说，这个场景还是相当唯美有意境的。找到活灵泉是小发此行最重要的目的。小发这个直男瞬间丢掉小狐狸，掏出小葫芦就开始收集活灵泉。逃窜之中，灵血花被小狐狸趁乱抢走吞下。小发取出了3滴活灵泉，开始尝试突破。小狐狸眼看着小发也算是个大好人，于是引着小发来到了活灵泉。浸泡在活灵泉里的小发立马到了2品命轮启灵境。这只小狐狸会和小发和平相处吗？小狐狸能化成人形吗？快在评论区留言吧！关注大风说，收获一大波儿。